老板，我要一碗锅烧肉米粉，谢谢。螺蛳粉里面的酸笋可以随便无限量的加，端豆角、辣椒圈，我是真正的勇士。香菜端上来那一刻，我就觉得巨香。这个粉是特别软的那种，不是那种很脆的。里面有好多的肉，才15块钱。脆脆的这个五花肉也太好吃了吧！第一次知道它的名字叫锅烧肉。